针对中国政府通过出境禁令禁止美国公民离境，有些美国公民甚至被迫在中国滞留好几年，美国国务院表示高度的关切。国务院说，中国迫使一些人参与中国政府的调查，把一些人引诱回中国，并且帮助中国公民在民事纠纷中获得优势。接下来我们连线美国之音常驻国外记者张荣香。荣香，那么美国国务院对于这个问题啊，在星期二的时候有什么最新的说明？美国官员表示，美国总统特朗普这个周末呢，在阿根廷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见面的时候，非常有可能提到相关的问题。而不久之前，国务院的发言人诺尔特在例行记者会上表示，美国政府会持续高度关注所谓的出境禁令的相关问题。那么他也提醒华裔美国人，尤其是规划成美国公民的华裔，在入境中国的时候呢，要特别的提高警觉谨慎，避免被限制出境。那么国务院表示呢，如果规划成美国公民的华裔在拿着中国的护照或是中国政府所发行的这个旅行文件前往中国，在入境之后呢，遭到了拘留、拘捕或是参与相关有关的刑事调查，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美国政府、美国的领事官员呢，将不会被或许来进行探视或是与中国的官员来进行交涉。几个星期前呢，美中外交安全对话在国务院登场，当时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曾经当面向杨洁篪提起，那么也显示对这起事件这个问题相关问题的高度关注。林森，好的，谢谢荣香，这是美国之音常驻国务院记者张荣香的连线报道。